位嘉賓、各位新聞界嘅朋友，非常歡迎大家今日嚟到 CTE 中興通訊嘅新品發佈會。相信咧在座咁多位嘉賓咧，對於 CTE 中興通訊咧一啲都唔會陌生㗎啦。CTE 係一間全球性嘅電訊設備、網絡同埋手機設備嘅企業嚟㗎。就好似我哋今日嘅發佈會裏邊嘅主題咁講啦 ，Explore, Innovate, Pioneer Place。咁作為呢一個喺資訊科技領域裏邊嘅一個探索者 ，CTE 會繼續堅持創新，同埋係同大家一齊去製作更加多 affordable premium 嘅科技產品，俾所有喺 IT 潮流先鋒界嘅所有朋友咧一齊嚟到分享呢一個嘅成果㗎。另外咧，其實咧 CTE 即將亦都會喺今日呢個活動裏邊咧，同大家正式介紹兩部全新嘅智能手機。分別咧就係 Grand S2 LTE 同埋 BladeVac 4G 智能手機㗎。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中興通訊執行副總裁、中興終端事業部 CEO 首席體驗官曾學忠先生上台為我哋介紹下 CTE 近來嘅發展同埋未來嘅路向。有請曾總 ，Thank you。首先呢，非常高興也非常激動，能夠代表 CTE，歡迎咱們各位領導和嘉賓來到我們今天的發佈會現場。那麼這也是中興跟谷歌和高通的又一次的深度合作。我相信呢，我們多方的強強聯手，一定能夠給我們的消費者、給我們的市場帶來移動操作的更多的更好的體驗。那我們希望通過香港這個窗口和國際市場貼得更近。所以今天呢，我們在這隆重發布我們這兩款Grand S2 LTE 和 BladeVac 4G 的在香港的里程。有請曾總留步㗎，因為我哋跟住落嚟咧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一個揭幕儀式㗎，亦都要請出以下嘅呢幾位嘉賓㗎，包括就係中興通訊高級副總裁、中興終端亞太及獨聯體區 CEO 張樹雲先生。And we also like to invite the President of Google Greater China, Mr. Scott Bookmont, and Vice President of Marketing Qualcomm Technologies Incorporated, Mr. Tim McDonald, to come up on stage to do the kick-off ceremony for us. 通透嘅圓球散發住藍色嘅耀眼光芒，亦都代表住 CTE 中興通訊呢係繼續喺呢一個世界裏邊發光發亮啊！當然呢個時候呢，我哋就以熱烈掌聲歡迎薛文總為我哋跟住落嚟介紹呢一個環節啦。那麼今天我在這裡呢，也非常榮幸的給大家介紹中興移動終端中的兩個高手 ，BladeVac 4G 和 Ground S2 LTE。那麼大家知道啊，進入這個 Smart 2.0時代以後，那麼作為繼這個鍵盤和觸摸屏之後，那麼語音控制將會成為這個移動互聯和人機交互非常重要的一個窗口。那麼中興用的是自己的 UI， 那麼呢，在 Blade 這個 Ground S2 用的是這個中興自己的 UI， 那麼 BladeVac 4G 用的是這個我們剛才曾總已經宣布了，那麼 BladeVac 這個 4G 是咱們這個業界第一款預裝谷歌這個即時桌面的，就是 Google Now Launcher GNL 的這個 smartphone。那麼呢，我們整個應該說呢，我們的這個 BladeVac， 我們的整個 Ground S2 呢是率先和中國移動合作。那麼這個作為這個 BladeVac 4G 呢是和 PCW HKT 合作。那麼在一段時期之後呢，可能會在香港和所有的運營商都會展開一些合作，包括和在這個公開渠道和這個包括我們的這個整個線下的這個蘇寧會和蘇寧也展開合作。同時呢，我們後續我們現在整個的這個 ZTE 的這個ZTE 自己的商城 MyZTE 到 Hong Kong 也已經這個馬上啟動了。同時我們也會和這個 Expenses 來合作，一起來去經營包括這個香港在內的整個亞太的一個這個電商平台的建設。那麼非常感謝大家，再次感謝大家來到香港並參加我們這個發布會。At this moment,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the Vice President of Marketing of Qualcomm Technologies to come up on stage to say a few words to us. Thank you to ZTE for having Qualcomm at this event. We're very happy to be here. ZTE is an important customer of Qualcomm's, but our relationship goes much beyond that. ZTE and Qualcomm have been collaborating for a large number of years, collaborating in China, collaborating in the United States, and collaborating around the world.
And the devices we're talking about today are just the latest instantiations of what that collaboration can produce. 我哋跟住落嚟咧，就會有一個嘅祝酒儀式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首先亦都係要請阿 Tim 留台啦，同埋要請出以下嘅幾位嘉賓咧上台同我哋一齊進行呢個祝酒儀式㗎。喺呢個時候，我哋有請中興通訊執行副總裁、中興終端事業部 CEO 首席體驗官曾學忠先生。另外咧，我哋有請中興通訊高級副總裁、中興終端亞太及獨聯體區 CEO 張樹文先生。We also like to invite the President of Google Greater China, Mr. Scott Beaumont， 中國移動國際技術總監蔣月君先生，中國移動香港公司董事兼副總裁馬志斌博士，中國移動香港公司事務總監周嘉倫先生，香港電訊無線業務董事總經理 Mr. Richard Mitchell， 另外有 Expanses 亞洲區總裁何高義先生。蘇寧控股集團蘇寧雲商副總裁、香港蘇寧雲商有限公司總經理龔振宇先生上台㗎。Cheers！ 喺呢一度咧，亦都係恭祝 CTE 中興通訊業務蒸蒸日上，大家亦都係事事順意。同時咧，亦都係正式代表住咧 CTE 中興通訊佢哋兩部全新嘅智能手機 Playback 4G 同埋 Grand S2 LTE 正式登陸香港啦。呢個時候咧，要再一次多謝晒咁多位嘅嘉賓同埋咁多位傳媒朋友今日嚟到我哋呢一個活動，希望下次再喺 CTE 中興通訊嘅新品發佈會裏邊見到大家，拜拜。